望着薰儿那离开的背影，萧炎暗下决心道：薰儿，在古族等着我，下次见面我会拿出让古族都为之侧目的实力，我要让他们知道你的眼光并没有错，萧家没有废物。小医仙见萧炎还痴痴地望着早已没有人影的天空，轻声道：放心吧，以后又不是不能见面。萧炎这才收回全部心神，之后萧炎就同叶虫谈起了丹会之事。叶虫告诉萧炎，丹会将会在丹城举行，参加丹会者携推荐信参加即可，但一人一辈子只能参与一届。而丹会的选拔分为天地人3级，能够经过天级筛选并且遗留而下的炼药师方才具备着进行最后角逐的资格，因此参加丹会者大多都会提前2至3月抵达圣丹城，这就意味着萧炎只有4个月的准备时间了。闻言，萧炎这才感觉到时间的紧迫，3000夜炎火他是志在必得的，他必须先取得丹会前10的名额。打定主意要在这4个月着重修炼炼药术后，萧炎盯着叶虫道：叶虫长老，当年我给过新兰承诺，会助你叶家重登丹塔长老席，不知能否将这进入长老席的资格说给我听听。叶虫自然是愿意的，立马同萧炎说道：每隔一段时间，丹塔便是会对5大家族进行考核，唯有考核及格者才能够继续保持在长老席的席位。与丹会不同的是，该考核仅针对5大家族的年轻1辈，而参加这种考核的最低资格便是炼药水平至少达到6品，若是想要通过的话，却是要达到7品炼药师的层次。但叶家前2次均未通过，所以这一次的考核必须在考核名额中进入前3才能够算作合格。这一次若是再不通过的话，叶家不仅会彻底丢失掉进入丹塔长老席的资格，还会被排挤出5大家族。现今距离考核开始的时间只有2个月了。了解到这些情况的萧炎知道此行任务艰巨，但现在有个更严峻的问题，他不是叶家人啊喂！叶虫却是一早就想到了这个问题，这会儿十分及时的给了萧炎解题答案。没错，就是你们想的那样，萧炎将获得叶家准女婿的新身份，当然只是一个形式上的称呼啦。只要通过了考核，萧炎就与叶家没有半点关系了。众人商议完毕后，萧炎就开始了苦修，努力的练习并且提升炼药术，当然药材由叶家倾情提供。1个月后，叶家却出事了。早前叶家欲将新兰嫁与曹家，曹家便是能够帮他们通过考核，也就等同于叶家将会逐渐被曹家吞并。萧炎的出现导致叶家放弃了这门亲事，但曹家却是不依不饶，突然到访，执意要将新兰带走。萧炎自然是不可能让他们带走新兰的。曹丹仗着自己人多势众就想用强，结果没想到萧炎阵营竟有2名斗尊，知道自己是打不过了，不甘心的曹丹将自己的炮口对准了叶虫，道：等萧炎一行人走后，叶家将会彻底成为曹家的泄火之地，日后的丹域将不会再有叶家。叶虫一听这话，沉思片刻后就下定了决心，对着萧炎的背影恭敬的一抱拳，沉声道：叶家以萧炎先生唯命是从。被噎到的曹丹脸色变得十分难看，但他不愿就此放弃，于是他决定跟萧炎打个赌，若是他输了，这门亲事就此作罢，但若是他赢了，萧炎便不许再插手叶家之事。他与萧炎赌的是什么呢？比玩火，这不是把脸送给萧炎打吗？只见曹丹很是得意地凝成了4团火兽，然后十分嘲讽地看着萧炎。萧炎微微一笑，然后十分拉风地放出了11种火焰，并将之凝成火兽，这下可是亮瞎了曹丹的钛合金狗眼。回神后的曹丹很是不服，数量多而已，质量肯定没有我的高。曹丹操控着自己的火兽朝萧炎的火兽扑去，然而现实再一次打肿了他的脸。战败后的曹丹目光死死地盯着萧炎道：萧炎，你迟早有一天会为得罪曹家而后悔。萧炎却是看都懒得看他一眼，淡淡的道：说完了？完了的话，那便请吧。对于萧炎这副不咸不淡的态度，曹丹那叫一个气呀！但他又拿萧炎没有办法，只能领着曹家众人灰溜溜的离开。见此情况，新兰狠狠地松了一口气，旋即冲着萧炎道：萧炎大哥，谢谢你了。萧炎摆了摆手道：既然答应了你，至少在我承诺完成前，我会护着叶家。叶虫也是郑重地对着萧炎躬身抱拳，异常认真的道：萧炎先生，你对叶家的大恩，叶家所有族人没齿难忘。日后若是有任何需要我叶家的地方，请尽管开口，即便有些事儿办不了，但我叶家定然也会倾力而为。萧炎却是不愿受如此大礼，侧了侧身笑道：叶虫长老可别行这般重礼，我可担不起。叶虫看了看曹丹等人消失的方向，一脸凝重地冲着萧炎道：看曹丹之前的表现，曹家妖女应当是回来了。
曹家妖女曹颖天赋堪称奇才，20岁就是成为了曹家最为年轻的7品炼药师，现今已经22岁了，极有可能已经是7品巅峰炼药师，而他一定会参加此次丹会。因为曹颖的野心不小，按照惯例想要一步一步的成为丹塔巨头，前提便是必须取过一次丹会的冠军。得知这一消息的萧炎顿感压力倍增，但同时也有一点棋逢对手的兴奋。之后的日子里，萧炎再一次泡进了炼丹房，直到启程前往圣丹城的最后一天，小医仙与天火尊者等人都是觉得从炼丹室内走出的萧炎变得耀眼了许多。萧炎先生，你应该没什么事吧？叶宠问道。萧炎不明所以，我能有什么事？天火尊者笑道，这家伙的灵魂力量应该是在这段闭关时间中有所提升。灵魂力量？萧炎懵了。天火尊者有些奇怪地看了萧炎一眼道，看来你那老师并未将与灵魂力量有关的事情告诉你。灵魂力量其实有境界之分，共4层，分别是凡境、灵境、天境、地境。绝大多数的人，甚至8品以下的炼药师，灵魂境界大多都停留在凡境，只不过灵魂力量各有强弱而已。你此时的状态应该是隐隐触摸到了灵境，至于何时能够彻底进入就不好说了。远古倒是有一魂技能够修炼灵魂，不过已经失传了。若是你的灵魂力量在日后能够达到灵境层次，便是能具备一种效果，附灵，就是赋予丹药灵性之意。至于天境嘛，能赋予丹药天地之力，地境则是与地品丹药有所关联，不过已经有许久不曾有人达到地境了。天火尊者的这番话完全是给萧炎打开了新大门，原来灵魂还关系到炼药师7品之后的晋级，若是能够弄到一种修炼灵魂的魂技，岂不美哉？萧炎在心里想着。魂技会有的，土豆已经为你准备好了。第二天，萧炎一行人正式赶往圣丹城。好了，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喽。视频都看到这里了，给牛奶点个赞吧。订阅了的朋友记得开启小铃铛哟，这样就不会错过牛奶的更新啦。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拜拜，下期再见。